什么是人体供血类的产品呢？它首先需要满足人生理以及心理上的需求，研究的是人、机以及环境三者之间的关系。电脑用户长时间的面对电脑，可能会产生各种的不舒适、不适应，他就会去活动颈椎、舒展身体来释放疲劳。我们在思考有没有一种产品，可以自主的活动，从而达到使显示器适应各种人体的舒适状态。它的目的呢，在于使人能够高效的、健康的、安全的、舒适的完成人类的工作以及其他的行为活动，从而缓解人体的被动疲劳，使产品适应人，使产品那个服务于人。人体基础数据、生理、心理的继承是产品设计中人体工学分析的重要依据。乐哥人体工学实验室让舒适有据可循。我们通过人体关节角度、肌肉活动度等生物力学、生理学指标的测量，来提高办公姿态的舒适性及健康性。The collaboration between Logtech Visual Technology Corporation and the Human Movement Research Laboratory at Ningbo University is a remarkable example how industry and academia can work together to develop top quality worldwide recognized products.